镜周刊报道，微风集团的廖小乔较为被人所知的前男友谢国良、黄伯钧都已成婚，如今他也突然在农历年前在 IG 自曝婚讯，对象叫做 Ellen。廖小乔透露，他在2月2日结婚，并且闪着2人超大钻戒，发出一系列照片，除了有爱猫合影，说他是花童来着，然后也有夫妻床照。根据媒体估算，钻戒约有5克拉之大，价值约莫1500万以上。相对于之前恋情相对高调，廖小乔对于老公 Ellen 算是藏得很好，没曾被媒体揭露，于是这次 IG 算是自曝一次到位。根据媒体报道，这对夫妻跟港星阿娇及她的新婚老公赖宏国都是好友，玩在一起，然后认识、相恋，进而走入家庭。延伸阅读，